先问一下哈，新生歌手，我刚听这位前辈歌手第一句出来的时候，你好像也是很自信的点了点头，但是脸上好像又有一个很复杂的表情。因为我以为他是小春哥。等一下，你本来以为跟你一起站上来的人是陈小春吗？对。那很奇怪，那请问一下这位前辈歌手，你怎么会让他觉得你是陈小春的呢？讲广东话咯。哦，系咩？而且不止一个人跟我讲广东话，就是，对，所有人都在讲广东话。但是我要先问一下这位前辈歌手哈，听出他是谁了？因为我知道他，是的，我知道他是谁，对，我们也知道他是为了春哥来的。那么我呢，特别的不好意思，我就跟他开了个玩笑，哦，而且还给他唱了一首小春的歌。我没那种命啊，你没道理爱上我，爱情总是缺货，我算什么？他一听我，对，不止。我说，老师，你知道小春哥的英文名叫什么？我想应该没有多少人知道小春哥的英文名，对对对，除非是资深的非常喜欢他的人吧。对，然后他告诉我了，对，就是我很坚信这一点。结果，